你为国家如何请男朋友林炳书来啊？去甲党首一个看脱出来讲啊，这两个想要用网军来大方向影响到这啊讨论这部分。啊，这行政长苏贞昌是强调讲，台湾是民主国家，任何不法的行为拢应该爱来严办。立委郭家儒收到施暴的案件愈搞愈大，嘛衍生出前查甫朋友林炳书，伊利用网军来带动方向影响舆论的案外案。行政院长苏贞昌找来到台大病院来注第二剂疫苗，面对这个媒体的追问，伊强调讲，台湾是民主法治国家，任何的不法拢应该都爱严查严办，都应该严查严办，不能利用科技侵害他人。希望相关机关严查严办。如果有违法的事实，我想我们检警调啊，一切所有的执法机关都会依法来调查跟侦办。法务部长蔡清祥强调讲，专案是予新北地检署当咧办，只要若是有要求的事项，拢爱来甲对查。也若郭家儒的委任律师，伊透早甲郭家儒受逼写的这个自白书的影片，甲送予检方侦办。在被录下逼供的影片之后呢，又被胁迫写下了这个胁迫书。那这个逼供片的内容以及这个胁迫书的书面，都已经递交给新北地检署。早上8:45左右，哈，律师事务所的人员有跟这个书记官联系，把相关的证物交给书记官，会送交给本署的收发室，哈，来做一个签收的动作。对外口咧传讲，林炳书伊是国安局的外围人员，国安局来拜会，国安局副局长陈进贡伊强调讲，各项的工课拢有照法来咧行政，也对部分人士因这无影无迹的言论，国安局表示遗憾。记者综合报道。